是善是恶，皆由人心险；唯有天地间。磊磊是个好孩子。有天放学后，他迟迟没回来。不许欺负人！滚！你这种臭垃圾，居然敢真不想要。 如果你真的很喜欢将人分成三六九等，那就应该心甘情愿被我踩在脚底才对。所以你想好了吗？到底准备用哪种方式送我上路？